看什么看？搞你啊，还没投呢。时间到了，交件了。大家辛苦了啊！同志们别着急走啊，等会儿一块儿到饭堂吃饭。刚才就闻到肉味了，影响了正常状态，皮没有打完。孙书记，我交的是白卷，不好意思留下来吃饭，先走一步了。哎，考试吧，有的考得好，有的考得差，不能说因为考得差了就不吃饭，留下来吃个饭。杨同志所言极是，今天的饭不是一般的饭呐，辽人的肉香啊！你要不吃，保你后悔半年。哎呀，孙书记，不好了，你可给我惹麻烦了，后边都闹起来了。怎么回事？都嚷嚷着要吃你的肉呢。这不是我们的肉，是人家的肉。让一下。分一半出来给大家。出了你的第一个迷宫，相信一定是满分。我也看了你的第二个迷宫，如果有时间，我照样走得出去。但我现在没有时间，10点钟有课。顺便告诉你，以我对那7个人的认识，能按时把2道题都破掉的，只有谢兴国一个人。张鑫和吴谷平不能会破掉。只能会破掉1道题，其余人估计只能交白卷了。嘿嘿，认识你真高兴，黄依依。简直是不可思议，7个人的答卷都被黄依依不幸点中。我相信此时此刻，我的瞳孔一定是被无限的放大。他料事如神，难道我就这样容易地找到了我要找的人？Бог говорит, это хорошо, если у молодых чело разбито, значит душа просвещена. Как и щебет сороки, проникающий счастье.哟，杨先生，看了我的答题了吗？看了，所以我来找你，想跟你谈谈。现在？对。
可是现在我要睡午觉了。一个午觉不睡死不了，何况还可以补睡。我现在就要跟你谈。你是在命令我吗？是在请求。有这么请求人的吗？你不想被请求，就算了。哎，杨先生，你的额头怎么了？撞的。你知道吗？男人额头被撞会有喜事临门的。你说你的这个喜事会不会是因为认识了我呀？你这么着急要跟我谈话，是出于公干还是出于私情啊？当然是公干了。瞧你，我跟你开玩笑的，看把你吓的。我当然知道你是公干了。别这么不正经了。你就不怕给我留下个坏印象，影响我录用你吗？你准备录用我了？那要看你下一步的表现。你还要表现什么？给你1个半小时，把第2道题也做了。你不是说只要给你时间，你就可以把所有的难题都破了吗？我还用得着吗？当然了。还当然呢？你怀疑我做不了？怀疑也好，相信也好，既然你是主动来应试的，那就必须按照我的要求做。那请你老实告诉我，你们招人去到底是干什么？只要你被录用了，自然会知道。这不公平！我连我干什么我都不知道，我怎么知道我会愿意去啊？没办法，这是测试内容之一。你必须要有一种国家利益至高无上，不管做什么事情都心甘情愿的革命精神。到目前为止，我好像还没有到达那么崇高的状态。那你是准备要放弃了？你是不是准备放弃我呀？实话告诉你吧，不是除了你，我就没有其他选择了。我知道，还有谢兴国，他把2道题都答出来了，对吧？何止他一个人？啊，还有谁啊？你无权知道。是张鑫吗？他那个手脚，你再给他半个小时还差不多。你不用猜了，是谁几个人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只答对了1道题。如果这样，我就把你和他们当成竞争者，这对他们很不公平。假设你还有勇气接受竞争的话，你就把另外1道题也做了。杨同志，下楼吃饭了。杨同志，一会儿别说肉了，连饭都没了啊！杨小刚，我实话告诉你吧，这2个人我都非常了解。如果你招人去，是为了让他们干石破天惊、独当一面的事情，我想你找错人了。尤其是谢兴国。为什么呀？他这个人钻研精神十足，特别的扎实细心，属于那种耐力特别好的人。可就是缺乏创造力。如果你搞课题研究，他是一个非常好的合作伙伴。你只要把大的想法告诉他，他就会一步一步的给你求证的漂漂亮亮，无可挑剔，甚至比你期望的还要好。可是如果你找他，是为了让他单独开创一样东西，他就不灵了。他身上缺乏的就是那种平地而起的本领和勇气。杨同志，吃饭喽！杨同志，吃饭喽！杨同志。你是不是跟他合作过？你问哪方面？
我跟他什么合作都有，在工作上我跟他是一个课题小组的，其他方面嘛，是我的隐私，你自己想吧。我对你其他方面的合作不感兴趣，我感兴趣的是，你为什么要在我面前说他的坏话？我说的全是事实啊，你没听见我一直在夸他吗？你知道吗？你说的话直接影响到我对他的录用。你太小看我了。说实在的，我希望他走，走得越远越好。杨同志，你们先聊，我先走了。赶快吃吧，算是糊口拔牙。再晚去几分钟，连肉影都看不见了。我们这位华研研究员呢？哎，是他来找你的吧？没有，是我去找他的。哎，听说谢兴国把2道题都解出来了。是啊。那我建议你就录用他了。谢兴国这人办事非常踏实，钻研能力也强，家庭出身贫农，政治面貌党员，年富力强又留过苏。我当初就是把他当做第1候选人看的。那他这个人的独创能力怎么样？有钻研精神就有独创能力。人的创造力不是凭空产生出来的，都是厚积薄发。他的钻研精神和知识储备，注定他是一个有创造力的人。要他不会有错的。其他别人我不敢这么肯定，但对他，我敢打这个保票。那你把他叫来，我跟他面谈一次，行不行？是骡子是马，只要谈过就知道了。他吃完饭刚走，我可以叫他马上回来。还没吃饭吧？你不是也没吃吗？我不饿。我也不饿。生理学说，女人比男人更能挨饿。这儿有肉。只有你一个人答对了2道题，我也极力支持你。现在看来，10有8九就是你了。谢谢孙书记。可是我这心里还很矛盾，我要真去了这个单位吧，我这几年研究的课题也就只能放弃了，这几年的心血就等于白流了。可是我的困难，我家里7个亲人，现在已经饿死了4个，这3个你也都看到，他们又跑到我这儿来避难，我的口粮根本就不够那些人吃。你的困难确实很大，要不然我也舍不得你走。我这次之所以支持你，就是看到这个单位有来头，有特权。你去了以后，一定要跟他讲你们的困难，争取他们的帮助。现在解决你这种困难，只有这种有特权的单位了。行了，我也不多说了，他等着你呢，赶快去吧。谢谢孙书记，谢谢。
我有意如此，其实是在测试他的心理素质。但说真的，谢兴国的表现太差了。他这样子，也许更合适去做与人周旋的工作，而不是去破译密码。破译密码是跟死人打交道，不要你察言观色，不要你小心翼翼，而是要你想方设法听到死人的心跳声。是的，破译密码是听死人的心跳声。Техника расшифровки – это математическая наука, для которой одновременно необходимы и важны острый, глубокий математический ум и замечательная психологическая подготовка. Она подобна двум крыльям птицы. Отсутствие любого из них делает полет невозможным. “你到底是干什么的？来招人的。你是特工，你是破译密码的。不要乱说。我乱说了吗？好好看看。这是什么呀？你不是让我做第二道题吗？答案呢？这考卷都在我这儿呢，你这儿怎么有答案呢？这才几张纸，就是几十张纸，我看一遍我能背下来。答案就是答案，也不至于成为什么证据啊。你还想骗我呀？你以为就你一个人懂密码呀？这是……这是什么呀？这是什么？我不知道。这个是根据二战时期德军的一部高级密码——莫测密码的数学原理设计出来的。还有说，密码就是用数学制造出来的陷阱，
玩的全是数学游戏，所以所有的密码都可以演变成一道或者几道超难的数学题。你以前破译过密码？这事儿该你问吗？这话我确。我听谢兴国说，他去找你，你什么也没跟他说就让他走了，怎么回事？我们不谈谢兴国，我想看看黄依依的档案。你想要他？对。你是不是被我讲的他一些好话迷糊了？原来你没说要他的时候，我还真捡了一些好话跟你说。你现在真想要他了，我可以明确自己的态度：这个人不合适，绝对不合适。当然，他有优点。人聪明，见识广，业务能力强，工作有建树，可以独当一面。但是，有些话真的不好说出口。这个人有问题，我建议你换一个。我想知道这个人有什么问题。我跟你说过了。这是个人隐私，真的不便透露。你应该清楚，在我面前没有隐私。如果这样说的话，我可以告诉你，但是仅限于你知道，就像你的事儿仅限于我知道一样。说吧。你早来一会儿的话，就可以看到他的问题。就在你刚才进门前1分钟，有一个女的哭着从这儿出去了。我在门口的时候看到了，是不是一个中年妇女？就是她。可能现在还在哭呢。你知道她为什么哭吗？为什么呀？你得去问黄依依，她最清楚。他把人账勾圆了。你调查过吗？不用调查，肯定是她勾引人家丈夫。没有调查，就没有发言权。你凭什么这么肯定呢？杨同志，你不了解黄依依，而我太了解她了。这些都是告状信，有匿名的，也有署名的，都是一个内容，说黄依依思想腐化，乱搞男女关系，有的干脆指名道姓，时间、地点跟什么人在床上被捉奸，哎呀，丢死人了！我们一个数学研究所，让他连累的，斯文扫地。这些都是什么人啊？什么人都有，有所里的，也有外边的。他跟谢兴国还好过？他最早就是和谢兴国好。你看刚才那个。
出来，要处分他，要开除他。幸亏他有那柄尚方宝剑，就是总理点名让他回来。这个黄依依呀，人家都说到什么山唱什么歌，他已经从美国回到中国来了，还在这唱西方的靡靡之音，这怎么行呢？不同的伦理吗？这不乱来吗？他有家吗？哪个男的愿意接受他？可能结了婚就好了吧？他不是没结过婚，离了。在美国的时候，丈夫是一个化学家，意大利裔美国人，回国前离了。回来以后，他的条件不错，但是同男同志的一些流言蜚语一直没间断过。像这样的情况，谁敢要他？谁敢跟他结婚呢？放在家里，哪个男的愿意一天到晚提心吊胆过日子？没事，老婆给自己戴绿帽子。他自己也经常讲，他对婚姻不抱希望，自暴自弃，放任自流了。这样的人，你们想要吗？你们敢要吗？我就劝你们，别要他。说句负责任的话，谢兴国在各方面并不比他差，他能做的，谢兴国也能做好，而谢兴国思想和生活作风都允许。去了以后可以跟你踏踏实实干工作。王一去了以后，那工作还没干呢，先把尾巴露出来了。那尾巴一露出来，像你们这个单位能不宠你才？到时候他想干工作都没机会，害人害己，何必呢？那我也不能要谢兴。做医是非常残酷的职业，要具备良好的心理素质。面对我装出的傲慢，就低三下四地讨好我、迎合我、端茶倒水，这样的人心理素质是非常怯懦的。要知道，我们求索的那束光明，本来就像游丝一样纤细。可是他这样的人，怎么能让我看到光明的未来呢？面对密码，要像死人一样的沉着，处事不变，才能有幸在某天某一刻和密码不期而遇。Шифрование – дело антинаучное, античеловеческое. Словом, оно основывается на обмане, подвохе и темных замыслах. В военном деле не исключается хитрость, но шифр своего рода оружие, темное оружие, величайшая хитрость в человеческом общении. Ха-ха-ха! Дьяволы все, кто имеет дело с зашифровкой и расшифровкой. 孙书记哪里知道，他把黄依依说得越邪乎，越发坚定了我要他的决心。因为我明白，在密码这个充满奸诈、阴险、邪恶、惨无人道的世界里，一个桀骜不驯、带邪气和野性的人，或许要更容易生存下去。这么说，你真讲脸的还敢勾引我们家老谢，我下次再这样，把你们家给砸了！
他被人打了。谁被人打了？黄依依在自己的房子里被谢兴国的老婆给打。我早就料到会有这一天。研究所的人是知识分子，君子动口不动手。那个女人，她农村来的，她才不管不顾呢，弄得我都无地自容。我先回去了。你还考虑要她吗？我要的就是她。你不能要她。我有这个权利。只要我看上的人，无论男女，我都可以把她带走。张书记，您听我说，我一直是遵照您的指示，积极配合他工作的。现在人找到了，但是这里边有情况。我个人认为，杨小刚同志在找人这个事情上有营私舞弊的嫌疑。我们单位那个黄依依有男女作风问题，全所人有目共睹。他来了以后，很快成了熟人，在房间里我单独接触，而且不顾我的强烈反对，一意孤行，完全是毫无原则的选择了他。我可以用我10几年党龄向您保证，我们所里还有很多同志比他更好，比他更强。杨偏偏选择了他。你也说过，杨小刚同志是一个有特殊使命的同志。正因为如此，我觉得我必须向您如实汇报，否则受损失的是我们党、国家，还有人民。刚才有人要找你，谁要找我？服务员苏云梅。他找我干嘛？他说有人要见你，在阅览室。什么人？我也不认识。哎，我跟你一起去吧。不用了，我自己去。哎，我还是跟你去吧。他伤得重吗？伤不着筋了。铁部长，这就是胡海波同志。哦，哎呀呀，海波同志，欢迎欢迎欢迎，来坐坐坐坐。是斯金斯的密码，我破译不了。他研究的是苏轼密码，我从来没接触过。海波同志，这苏轼密码谁都没接触过，两国关系这么好，谁会去研究对方的密码去呢？而且更没想到的，这斯金斯把他的密码又给了蒋介石。台湾以前用的都是美式密码，这是他第一次，从来没用过，也是破天荒。你呢，又破过这么多很复杂的密码，应该说从能力上、技术上，那是首屈一指的。你呀，就来助我一臂之力吧。世界上任何密码，恰恰都是不相通的。无论是美式密码还是苏轼密码，它都不是一回事。一个追求的是深难，是以性线的复杂和深奥，这种密码技术性特别的强；一种追求的是深移，它是以诡秘多变，以技巧取胜。一个是往天上飞，一个是往地底下钻，这种区别都是双方的密码科学家诚心制造出来的。破译界有一句不成文的规律：你是破译美式密码，但你不一定要去破苏轼密码，你破不成。寸有所长，尺有所短。一个人呢，你在这方面强，那在那方面就弱；你在这方面越强，在这方面就越弱。我针对光复1号没有任何差别，你们随便找一个数学家来承担这个任务，都会比我强。我们已经派人去找了，原来密码这当中有这么大的差别，有这么多的门门道道。只要找对了合适人选，心不是个问题。破译密码呢，就跟男女之间谈恋爱一样，不是说你谈多了就一定能够谈成，关键是看你有没有感情，有没有缘分。所谓一见钟情，就能终成眷属嘛。
没想到是我约你的。我正找你呢。怎么，要约我喝咖啡啊？看来我们是心有灵犀一点通。坐吧。喝什么咖啡？苦点吧。好，稍等啊。怎么，你喜欢喝苦咖啡啊？留过洋，是八旗子弟。一杯咖啡引起了你那么多的好奇。说的也是，我忘了，你是特工。铁部长，什么事？张书记刚才打来一个电话，我们派去的杨小刚同志出事儿了。什么？安院长出事了？这个人叫谢耶夫，是苏联的儿童。Русская пословица гласит: любовь не мед, все склеит. 刚才是张书记来电话，说是我们要的那个人呢，业务上可以，可生活作风很差。哎，现在要个人可真难呐，这方面行吧，那方面又不行，饥不择食了。谁只要能帮我破了光复1号的密码，是个鬼我都要。有一个人如果能找到，我想呢，他应该是你们要找的最佳人选。这个人过去在美国兰德公司工作过，据我所知，他破译过苏联的密码。这个人在哪？在哪儿我现在还不知道，但我听说他已经回国了。我在哈军大见过他一面，她是个女的，很年轻，也很漂亮。后来我听说她又离开那儿，去哪儿我不知道。她叫什么名字？叫张倩。你请我跳个舞吧，我不会，我可以教你啊。我不想学，我找你有事儿。咱们还是走吧。我们一边跳舞一边谈事儿，多好。你不是说我是八旗子弟吗？贵族在舞池里面是不说话的。那去哪儿？招待所。我房间，你房间，都可以。这儿不能说吗？这里随时会有人来。说你的密码。对。听说你是来要人的。是他跟你说的。依依可是个好姑娘啊，因为她的性格，我们都喊她卡门。但是呢，
也有些人认为他太特立独行了，是个怪人。但是呢，我了解他，他的人真的非常好，很正直，很纯洁，大大方方的，一点也不娇柔造作，不像很多女人，既当婊子又立牌坊。他就是个性有些张扬，但是现在的人太千篇一律了，都一样。他非常不一样，怎么说呢？与众不同。我想他是非常值得你去交往的。对不起，我有事儿，先走一步了。哦，够了。你是不是生气了？我是来看看他，他没事儿我就没事儿了。等一下呢，请你让他去一趟我房间。我有工作找他谈。好的。哦，我找你钱。哎，玲姐，不用找他钱了，给我留着。你别走啊，再待一会儿。你也跟我一块儿走。把这个药赶快抹上，消炎、止痛。你都知道了，我还以为你不知道。挺疼的。来，林姐，帮我照顾他一下，赶快把这个药给他抹上，这是我从苏联带回来的。